师兄梦到在梦里，就是师父跟大家说他们夫妻两个都是菩萨，是什么意思啊？上辈子菩萨来的呀。上辈子是菩萨来的。啊，这辈子到人间来救人的，不好好救人还天天吵架，不开悟，回都回不去了，菩萨都回不去了，听不懂啊？哦。师父下来救人，边上有很多菩萨做护法的呀。嗯。